印度和我国的人口总数相当，都在14亿左右，甚至从人口结构上来说，印度更为优秀。为何中国依靠人口红利发展成了世界上的大国之一，而印度依然停留在贫穷的印象当中呢？欢迎来到科普启示录，我是小强哥。中国人口结构图中，人数最多的年龄分布多在30到40岁以及50到60岁之间，而印度的人口年龄分布多在20到30岁之间，正是人一生中精力最为旺盛的阶段。按道理来说，拥有这么多优质的劳动力资源，印度应当充分发挥人口红利，将国家建设得越来越好才对。但事实是，印度作为全球 GDP 第5的经济大国，却每年还有250万民众死于饥饿，仍然还处于重度饥饿。这样的对比不得不让人发出一个灵魂拷问：作为世界第5大经济体的印度，他的子民们真的过得很好吗？我国的国土辽阔，各种资源的储藏量也都在世界前列，但无论是数量多么庞大的资源，一旦用它除以14亿这个数字之后，最后的结果都会少得可怜。用人口密度来表示，中国每平方公里的密度为148人，而印度的人口密度却达到了每平方公里455人，是我国的3倍还多。印度人民的人均资源的拥有量更是少得可怜。在这样的人口大国，你要是不卷的话，肯定是得不到优质资源的。咱们中国之所以在短时间内迅速的崛起，正是因为将个人的奋斗与祖国的复兴结合在了一起。但是这种两者结合的双赢局面，并不是在每个国家都会上演的，也并不是每个国家的人民都有勤劳的属性。印度人就是这样的存在。印度拥有14亿人口，为何扶不上墙？其实印度的土地并不是寸草不生的盐碱地，想靠种地发家致富的话很难，但是想靠种地饱腹很容易。但是数以亿计的印度人宁愿坐着等死，也不愿意动弹动弹去种地，这就让人无话可说了。除了印度底层人民自身的惰性之外，还有多种环境上的客观原因，比如教育资源的不平等。在网上经常有出国留学的网友们发帖称，只要是在国外的大学里见到印度老哥的，那基本上都是成绩非常牛的那种。在国外的视频软件油管上，印度博主的教学视频也往往是最清晰易懂的那一批，往往只用很少的时间就能让你顿然醒悟在学校里一学期都不理解的知识点。但是更多的印度贱民则没那么好命，他们在小时候既得不到受教育的机会，长大之后也会因为没有文化看不懂字而失去去工厂里上班谋生的机会。这种因为缺乏教育进而导致本国人口的素质问题，最终给国家带来的损失就是让人口增长中的相当一部分无法转化成劳动力，而能够构成劳动力的那部分嘛，也因为受教育的水平低，只能够从事和农业相关的工作以及毫无技术含量的工作，这对于推动第二产业和第三产业来说也是杯水车薪。而我国在普及9年义务教育之前，我国就已经进行过几次大规模的扫盲运动。第一次扫盲运动是在1952年开展的，在新中国刚建立的时候，我国的文盲率一度高达80%，但是等到几次轰轰烈烈的扫盲运动结束，到了20世纪末的时候，我国青壮年的文盲率已经下降到了5%以下。自从第一次扫盲运动开始之后，几十年的时间一眨眼就过去了。截止到目前，我国的文盲率已经下降到了2.67%。也正是由于国家高度重视教育的原因，我国的劳动者素质普遍都很高。像90后的父母那一辈人，可能还会有小学的文化水平，但是到了90后这一代，基本上都是高中以上的文化水平。00后更是不必多说了。长江后浪推前浪，中国的每代人都比前代人站得更高，看得更远。而中国也从人口红利阶段向着人才红利阶段进行转变。印度是世界上第5大经济体，人民的生活水平究竟是什么样？尽管印度这一国家的身上叠满了阻挡经济持续发展的 buff， 但毕竟人口基数就在那里摆着，一人贡献1块钱的话，印度人民也能给国家刷个14亿的大火箭，足够冲到世界 GDP 排名的前5了。并且根据印度优秀的人口结构，相关专家预测，在未来印度可能会成为世界第3大经济体。但无论国家的排名有多靠前，只有看当地人民的生活水平好与坏，幸福指数的高与低，才能看出一个国家的综合国力。然而从各大社交网络上也能够看出来，印度人民实在是过得不咋地。首先说交通这一块，一个摩托车正常坐3个人已经很拥挤了，但是在印度一切皆有可能。摩托车坐不下没关系，在后面直接加一块长木头板子，这样一辆摩托车坐6-7个人完全不是问题。
路上的交通工具超载也就算了，水上的交通工具人家也敢超载。印度人民过河不是看船结不结实，而是看船能不能装得下，只要是船没翻，那就可以继续上人。至于你说安不安全的问题，对于神奇的印度人民而言，这都不在考虑的范围之内。至于饮食方面，在印度没有卫不卫生、干不干净这一说法，只要是能吃的东西，通通给你切碎搅拌在一起，然后加上印度特制的配料，精心为你打造成一坨黄不拉几的东西。但其实，这种印度的街头小吃对于当地人民来说，真的已经算得上是美食了。其实说了这么多之后啊，大家也能看出来，虽然说印度这一国家总体的 GDP 水平已经排名世界第五了，但是作为普通民众的印度人民，他们的生活却是不太好过的。各种基本的生活条件得不到保障，没有固定的收入来源，没有干净的饮食条件，医疗卫生这一块更是不必多说了，能活多少岁主要取决于自己的身体素质。在中国时刻将民生问题作为关注重点的时候啊，印度的高层政府却为了自己的一己私欲，不仅公开受贿，而且还像强盗一样，时常将国外的资本用优惠的政策给吸引过来投资，养肥之后再对这些外资企业处以高昂的罚金，这也让印度市场的投资环境变得越来越差。原先将印度市场作为投资范围内的一些资本也开始逐渐退出印度市场，没有外国资本可供印度政府薅羊毛，未来印度的就业形势将会更加严峻。没有计划生育的印度，生育人口的数量也在每年递增，人口越来越多，岗位却没有这么多。再加上国民的受教育水平低，长大后也根本找不到什么好工作，只能说未来印度的人口危机将会越来越严重。好了，你认为印度的人口红利起不来还有什么因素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交流，我们下期见。